一个就是感染后咳嗽啊，就感冒或者急性支气管炎以后没有及时的治疗或治疗的不彻底啊，有的家长啊吃了几天的药啊，感觉好了一点，咳嗽又不是很厉害，我就不用去管它，拖的时间太长啊，感染以后引起来的咳嗽。还有一个就是过敏性咳嗽啊，这个也是现在非常常见的一个咳嗽。这种孩子咳嗽时间也是比较长啊，但是你同时问一下，他可能有一些过敏史啊，小的时候有湿疹或者有荨麻疹，咳嗽是干咳啊，刺激性的干咳，活动以后咳嗽，或者是夜间咳嗽啊。还有一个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啊，这种孩子的话，就是晚上鼻子不通啊，甚至打呼噜，导致的一个鼻腔的一些分泌物倒流到嗓子，刺激咽喉而引起来一个咳嗽啊，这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啊。还有就胃食管反流啊，胃食管反流的话，就是相对诊断起来啊，从西医的诊断起来是比较的困难啊，所以的话，临床中的话，它有一些食道的一些测压呀什么的，都不是特别好做的啊，所以诊断起来比较困难啊，所以我们中医根据临床症状啊来进行治疗。还有比如说一些嗜酸性粒细胞的性支气管炎呀啊，都会引起来啊小孩的一个慢性咳嗽。